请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就我迄伫今早起时，咱会当过来到伫上帝圣殿做伙来敬拜俄罗伊。也感谢上帝，咱看见最近咱的台湾，特别是咱南部开始有雨水的起来，也希望这个雨水会当继续来降落伫咱这个土地，互所拄着遮的困难、遮的挑战，拢会当通过去。伫上帝保守，伫上帝带领内面，互咱台湾，互咱每一个百姓会当搁一届平安通经过。今嘛是神的主日。 阁是咱会当拍开咱的心，来到伫个面前敬拜俄罗伊的时。希望伫今早起时的礼拜，咱嘛会当阁一届领受着上帝新的恩典、新的恩膏、新的快力，伫咱每一个人的生命内面。伫咱开始今的礼拜进前，咱做伙用一条的诗歌，真做是咱的祈祷，也真做是咱的敬拜，将咱今早起时所唱。 所听、所讲、所领受的，拢真做是一个欢喜的祭，来到伫上帝的面前。咱做来唱这条的诗歌，叫做《你欢喜的祭》。 因为我可你，予我在通行的路，因为我心仰望你，我要奉献感谢。
节，记载伫诗篇28篇第7节，咱做伙来读这段圣经节。耶和华是我的溃烂，也是我的盾牌，我的心倚靠伊，我就得到帮助，所以我的心大欢喜，我要用我的诗歌而乐意。耶和华是咱的溃烂，是咱的盾牌，是咱随时的帮助，所以咱就举起咱的心，举起咱的手来敬拜而乐意。只是要请每一个兄弟姊妹，咱为着家己有一个较无亲近上帝的心来祈祷，求上帝帮助咱，用带着一个感谢，带着一个欢喜，一个热切的心。伫今仔早起时，咱将要对主讲：主啊，今仔早起时我要和你真实来相处。今仔早起时我要搁一届经历着你的恩典，经历着你的奇妙。咱做只是咱做伙开喙，为着家己早起有一个较无的心，咱做伙来开喙来祈祷。主啊，感谢你，主啊，将早起时每阮心拍开来祈祷，求啊，求你帮助阮，互阮的心真正是有一个较无是就热切的心，互阮来到你的面前的时阵，真正是真做一个互你欢喜的事来到你的面前。主啊，帮助阮用一个真实诚实的心来到你面前来敬拜你。主啊，将阮早起时所有的敬拜，让尊贵荣光拢归于主啊，感谢。咱大所读的经文，咱嘛看见上帝是咱的盾牌，咱随时的帮助，是咱的溃烂。只是咱嘛为着过去这礼拜，上帝伫咱生命中、伫咱生活中所做的一切，咱来献上咱的感谢，献上咱对上帝上大的感谢。咱做伙开出来祈祷，献上咱的感谢。主啊，我来你到面前，搁一个献上咱的感谢，主啊，因为你是阮的帮助，是阮的溃烂，是阮的盾牌。主啊，我看见伫过去一个礼拜，逐日拢有你的奇妙的事在发生，拢有奇妙的恩典不断地进行。主啊，感谢你，互阮伫逐工拢经历着你的恩典，经历着你的奇妙。主啊，阮向你献上阮的感谢。主啊，感谢你。主啊，感谢你。是主啊，感谢你。主啊，感谢你。主啊，面对你来举手，阮的手来敬拜，来感谢你。你的心所举手困着，你有听见？心来祈祷，为着今仔早起较无的心来祈祷，像是咱嘛为着每一个需要兄弟姊妹咱来祈祷，只是咱为着你所在需要关心，无论是你厝内的人、你身躯边的朋友，还是某一个兄弟姊妹，当你在伊可能拄着心灵软弱的时阵，咱的祈祷，咱为伊代祷，是个非常带有困难，嘛是互因会当伫拄着这个困难中上大的帮助。所以，只是咱嘛为着你所在每一个需要的兄弟姊妹，咱做伙开喙为因来祈祷，咱做伙为因来祈祷，咱做伙开喙。为着家己的需要，为着家己所软弱需要的所在，咱来向上帝来求讨，向上帝来祈求，求上帝帮助咱，互咱的心搁一摆勇壮起来，互咱有搁一摆有气力刚强起来。咱这嘛只是咱嘛开喙为着家己的需要，为着家己想要向上帝来求讨的代志，咱做伙开喙来祈祷。主啊，来到你面前，主啊，你心来祈祷，主啊，每一个需要摆在主你的面前，主你在阮的每一项的需要，求啊主啊，求你帮助阮，互阮伫阮的需要来主求你来，将对你旨意来实
嘛为着咱的教会来祈祷，为着咱的教会来祈祷，求上帝帮助咱的教会，帮助咱教会中的每一个牧者、每一个服侍同工、每一个长职、每一个小组长、每一个团契干部，求上帝帮助因，互因通伫服侍的时，通伫教会伫做工的时，拢有对上帝遐来的快乐。咱做伙开喙嘛，为着教会中所有服侍的同工，咱做伙为着因来开喙来祈祷。主啊，感谢你，主啊，上教会中所有服侍同工，到伫你的手中，主啊，帮助你，你特别顶选着因教会中做伙来服侍同工的做工。求啊，主啊，对你遐来的快乐，对你遐来的地，为所做的一切实在。那么为着咱教会来祈祷，为着咱教会有一个属灵的气氛，愿意热情来敬拜，愿意来祈祷，愿意来靠无上帝的话语，愿意来热情来敬拜，为着咱教会来祈祷，求上帝来放着上帝搁较侪的稳定伫咱的教会，互咱通来回应着伊，咱做伙开喙，为着咱的教会来祈祷，为着咱每一个兄弟姊妹，咱做伙来祈祷。主啊，从你教会到你的手中，主啊，互你教会真做是一个热情敬拜的教会，是一个较无你话语的教会，是一个愿意祈祷、愿意服侍的教会。主啊，求你使用阮的教会，互阮的教会真做是一个以下的教会，主啊，帮助阮，阮的教会真正是真做一个你所教会。所以，咱嘛为着今仔早起时，做你敬拜所有的服侍同工来祈祷。无论是伫敬拜中心所有的服侍同工，也是伫教育中心所有的服侍同工，拢求主赐福，求主将伊的快乐赏赐予每一个服侍人。伫今早起所做一切，拢有上帝通瓦靠，拢有上帝真做因上大的帮助。咱做开喙着早起是所有的服侍同工，你所想到的每一个服侍同工，咱做伙为因来祈祷。主啊，将早起时的服侍同工拢交伫主的手中。主啊，无论伫敬拜中心、伫教育中心，主啊，每一个愿意互你的使用的同工，主啊，求你拢来帮助因，互因伫今早起时所做的服侍，拢有带着你的快乐，带着你的祝福伫这个内面。主啊，祝福伫每一个。那么为着早起时礼拜来祈祷，对头到尾拢有上帝圣神的印刷伫咱的敬拜内面，互咱通享受伫今仔早起时主日的礼拜，咱嘛做伙开喙的早起时的主日礼拜，咱做伙来祈祷。主啊，早起时的主日礼拜，交伫你的手中，主啊，求你圣神就充满伫这个所在，充满伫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充满伫阮的教会内面。阮通过早起时的礼拜，搁一届合并3000分，透过今仔早起时的礼拜，加当来看见着主日。咱嘛为着早起时要来分享来讲道的郭牧师来祈祷，求上帝来恩膏着伊，互郭牧师所讲的每一个话语拢真做是咱生命的帮助。只是咱嘛开喙为着郭牧师今日讲道来祈祷。主啊，嘛将早起时郭牧师的讲道祈祷放伫恁手中，主啊，求你来伊的嘴，互伊早起所讲的每一个话，拢真做是咱生命的帮助。搁一个更新阮的生命，互阮伫每一日透过今日早起时的礼拜，咱搁一个你较亲。主啊，感谢。
咱的座位站起来，做伙举手来敬拜咱的上帝。亲爱的主上帝，感谢你搁一个引带阮来到伫你的圣殿，通互阮来亲近你，通互阮来遮敬拜阿勒你。主啊，帮助阮每一个人，通拍开阮的心，拍开阮的喙，来敬拜阿勒你。主啊，我嘛靠无你的圣神，搁一个临到伫阮的生命内面，通得到你的更新，得到你的改变，互阮。搁一摆领受到你今仔日要赏赐予阮新的快乐、甲新的稳定，求上帝帮助阮，求上帝赐福伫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上，互阮正通享受甲你同在的美好。星星降临来充满我心，我靠我灵魂歌充满我灵。星星啊，我敬爱你，我的心互你记忆，互每时刻拢会深深爱你。降临来充满我心，我靠我灵魂歌充满我灵。星星啊，我敬爱你，我的心互你记忆，互每时刻拢会深深爱你。生命献予你，希望较亲近你，予你来更新我心，无人通甲你相比。主我仰望你的荣耀，我愿心里也深深敬拜你。星星降临来。我心，我靠我灵魂歌充满我灵。星星啊，我敬爱你，我的心互你记忆，互每时刻拢会深深爱你。心里
君王，你是和平的主，你是宇宙万物的主宰。即时咱要来唱一条，你是人光的君王。8首俄勒真年的主上帝。俄勒真年的主上帝，做花的大君王。
鼓励袂受害，愿有的祝福是。你行无我，心内所希望的事，叫伊灵灵地着受赐。大家的主上帝，感谢你赏赐恩典甲疼痛，受阮祝福伫阮正百姓。阮真欢喜伫今早起你的圣日，阮三甲组织伫你的圣殿，同心而乐，同心敬拜。感谢你，予阮伫即几日，你赏赐雨水来润泽土地，也阮看见大自然拢是伫上帝你的管理甲业你的下面。阮谦卑，通伫上帝听下面来得到存活。主啊，你疼世间人，无将过头的担予阮来担，所以阮也要恭敬伫你面前来叩拜祈祷，来伫你面前开声欢呼，也学乐上帝你的尊名。愿你荣耀伫阮的中间，也愿阮的敬拜、阮的学乐、阮的祈祷透过伫上帝你的面前。愿今日早起的敬拜、荣耀拢归伫你。愿正大家讲甲听的，拢平平得到造就，平平得到兴起甲祝福。我要学习主耶稣教示阮的祈祷文，来同心祈祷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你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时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过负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去，就叫阮脱离伊个歹。伊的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代代无尽。阿门。大家请坐。启用，来看启文18篇，诗篇67篇，这是我的启会将来。愿上帝怜悯阮，互阮祝福互阮。通互全世界知你的旨意。上帝啊，愿世间人拢称赞你，愿万国快乐，唱歌欢喜，因为你照公义审判万民。上帝啊，愿世间人拢称赞你，土地有生产五谷。愿上帝祝福互阮，
这是咱来暗头祈祷。创造宇宙万物阿爸要上帝，阮要学落你。你是伟大的神，你堪伫阮学落的上帝。天父，阮感谢你，因对你的慈爱甲恩典，你赐了你的独生囝耶稣基督，为救赎阮牺牲家己，流血，钉死伫十字架顶。因为主耶稣基督受的刑罚，互阮得到平安。因为主耶稣受的鞭伤，也互阮得到医治。因为主耶稣的死，也互阮的罪性、罪行拢钉死伫十字架顶了。阮感谢你，因为主耶稣基督的告我，不但带互阮告我的愿望，也因为你的告我的带领，也伫阮的内面，也互阮活伫你的面前，活伫你的话语当中，活伫你的阳光的国度，活伫你的丰富慈爱恩典的中。亲爱的爸上帝，阮愿甲你三甲伫咧，甲你同心，甲你同行。阮也愿意伫你的面前有满足的喜乐，健康的心灵，成做属灵精进的得胜者。阮今日也要为着台湾总统甲执政团队有智慧、疼心甲信心来祈祷，也引出台湾行上令人民和乐安居的国度。为了台湾的社会、各项的经济、物资的波动，人民生活会当得到安定，治安、疫情早日拢会得到控制，恢复正常的生活。也为福音伫台湾继续扩展，广传灵魂来得救。教会圣工做伙继续来拍拼，也求主赐阮伫事工中的服侍，充满着大气力甲智慧。伫过来的50周年，有搁较大的发展，伫福祥教会，成做圣神扶持造就人应邀你的教会。相信阮即马所经历的一切拢伫有主你看顾甲祝福，因带阮行伫恩典的道路上。因为主的恩典内面，心内会当一工较是一工，享受有你同在上好的福分，恢复阮对灵魂开始变质、刚强、壮胆，靠着耶稣基督的救恩，阮的日子会过得非常有价值。也满平安、喜乐甲丰盛，并且尽心尽力，一切拢达伫往你来学乐，将阳光归伫爸遐。感谢主，今仔日是玉山新学院奉献主日，阮也邀请桂英敏牧师来正道请安报告。玉山新学院为培养原住民甲造就其他的族群的学生，正做传道人甲奉献事工。也为着因的事工来代祷甲奉献，也求主，互阮今仔日透过牧师所讲的信息，也成做阮的帮助甲祝福，将今仔日的礼拜仰望伫你面前，领受你光照甲祝福。感谢天父听阮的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享受上帝的话，咱来看两位的圣经，就以记载伫路加福音第2章第8到14节。我即时来读。迄个所在有各样的点伫山林，米是手耕的个因的羊群。主的天使徛我
因的身边，主的阳光为你照因。故乡的大囝，天使甲因讲，莫得惊，因为我报恁大欢喜的好消息，互百姓拢有份。因为今仔日伫大必的城，已经为着恁生一个拯救者，就是主基督。恁要看见一个婴仔用布包困伫座内，即个就是互恁做记号。忽然有侪侪天兵甲迄个天使三甲伫遐学了上帝讲。伫极悬的位，阳光归伫上帝；地上和平，伫伊所欢喜的人的中间。第二位圣经是记载伫加勒太书第3章第7节到第8节。所以，恁着知，见若信的人，就是亚伯拉罕的子孙。圣经大声看出，上帝要互外邦人对神称做义，就大声传福音，互亚伯拉罕讲万邦要对你得到福气。圣经读到这，愿上帝祝福听伊行伊话的人。献诗，咱请圣歌队献诗。今时选请今日郭牧师、郭永敏牧师为咱正道。伊所讲的题目是“阳光甲和平沙龙”，阳光甲和平沙龙。我
各位兄弟姊妹，后早平安。虽然甲咱讲，感谢主，今日享受咱好天吼，毋过即句话改成袂使伤讲。咱是足望讲会当落较侪雨安尼啦吼。咱南部吼，南部拢迄雨水较无够，总是感谢主啦，加减吼有落寡雨压淡吼，咱即个土地水库望讲会当搁增加一寡水。总是若天气歹，咱出入就爱较细致吼，保护家己。感谢主，今仔日的早起，咱有2场礼拜，拢是即个玉山新人院的奉献主日。咱玉山新人院呢，咱即马连新人院嘛有拄着少子化的问题呢吼。所以即马新学生要派逐个新学生，是老师各地去请安报告吼。咱长老教会千外间吼，无遐侪人啦吼。所以呢，咱今仔日的特别就是咱台南新人院退休的牧师郭永云牧师，伊是吼即个旧约的教授退休。感谢主，安尼伊吼，虽然你甲看安尼吼，80几岁后阁足勇的吼，所以会当死过去为主做工就对啦，无让站，所以伊就受玉山新人院的委托，代表新人院来到咱中间来做主理，嘛为着新人院来请安募款，当然咱逐年拢为着3间新人院，佮包括即个迄个新德圣经学院吼，来咧关心，真侪人拢真支持。咱今仔日有2场礼拜吼，咱郭牧师伊2讲拢无相共的主题，要用主的话来勉励咱。咱郭牧师毋若是即个历史迄个旧约的专家啦吼，伊台语吼，台语咱听到会感觉讲哇，你即马台语讲遐尔安尼。真够味的吼，愈来愈少吼，愈来愈少所以咱会当伫即个礼拜中享受上帝的话，也通过伊来甲咱做勉励吼。伊第1场的讲道叫做阳光甲和平，第2场无共款吼，要用华语来对遮个少年一辈的同兄弟来宣讲。所以咱即就用普阿声来欢迎，好无？欢迎咱的郭牧师来。今日真欢喜。我会记一古早的迄落做富强教会细间，我今仔日来差不多袂认真啦吼。咱教会发展甲遮尔大，使真通感谢上帝。玉山的新人院迄个院长吼，话你真趣味啦。伊来新人院考试的时，我去盐埕教会讲道，讲道了，然后几个月后，伊搁去盐埕，我那去讲道，搭咧问吴典林牧师啦，郭牧师还有伫咧无？伊大概讲，大概我都去啦吼。哎呀，我招好9年23年厝，将会20出世的所以真已经动进入90岁啦吼。伊去阮兜，典林牧师就招去阮兜，去甲我看，伊在咧讲因遐伊做院长了，青黄不接，欠旧约的老师，讲要爱我搁去遐教册。我想讲，玉山太远咧吼！我想讲，因为我是负责人，迄个骨质松去，所以呢，行动较无方便，伊若性较大。我想讲推互伊，讲无你问牧师娘吼，伊一定我要讲一定会讲毋的哩吼。伊煞甲印好了。所以我所去玉山吼，搁伫遐教册安尼。我去甲因讲啦，阮退休了后就无学生对毋对？所以教授啥的，迄拢毋免讲啊，变做废物利用尔啦吼。所以伫遐，先段。这呀，所以我伫遐教册，
哦，啊，即摆着去用北京语，因为我拢用台湾来讲的，当时我讲袂出来，就甲因问讲这北京语台湾话安尼讲，北京语要安尼讲，好佳哉，我拢会。我伫玉山的时想到一项代志，迄个玉山因有宿舍互我，我住伫遐一礼拜去一过，拜礼补去，拜二会使去3堂，佮过也有搭坐车转来。即礼拜去，迄外口的岛亲去，后礼拜来，佮甲讲无涂刷。我感觉这是一个足清气的所在。佮一项玉山有无？玉山是台湾上悬的。我要来遮讲道时，我就伫遮咧想，玉山上悬的所在来，玉山有水无？玉山有水无？拢无。伊迄渐渐就拢写落来，互我领悟一项真要紧的代志，就是啥物？人伫上悬的所在，爬去上悬的所在，就要安怎？亲像玉山，将好势拢安怎？拢放互人，拼空家己。所以我今仔日用这个耶稣出世的题目啦，讲伫至悬的所在，荣光归于上帝，地上和平归伫伊所欢喜的人的中间。至悬的所在，荣光归于上帝，旋转他会安尼？旋转耶稣来世间，大家遮尔那欢喜。咱的圣经若对第一节开始，就是讲安怎？古士督做总督的时，古士督就是罗马帝国上安怎？叫做和平的人君啦，和平的人君就是伊出名的，就是互世界太平就对。总是耶稣来世间，就是伫遮咧报咱知影。真正的和平的人君，毋是罗马皇帝，罗马皇帝了今仔日咱的耶稣主要伫咱的中间，伫做咱要咧做见证，伫见证，对伊的脚步在行。最后这句话，至悬的所在，荣光归于上帝，地上和平归伫伊所欢喜的人的中间。这到底有什么意思？咱拢会记住，旧约上伟大的领导、上伟大的人，什么人？叫看卖咧，摩西对。我咧教创世教出来求其的时，常常甲因问摩西是什么顶号的人？逐个咧有诶就讲民族的救星。迄落说。足伟大就对啦，总是咱会记住咯。摩西伫世间上大上悬的名，就是啥？什么叫34章？迄个所在讲安怎？耶和华的罗卜，我的罗卜摩西。所以我咧教册时，第一咧问讲，伊是足伟大的人，安怎讲拢毋对。用咱的头壳在想、在看，像咱即嘛有中山路、中正路有无？嘛有迄落做啥？国父的纪念馆什么花啊？你去以色列，那无摩西路，嘛无摩西纪念馆，耶和华的罗卜，耶和华的罗卜最后安怎死？死去了后，耶和华安怎？该埋葬，到今仔日无人知影摩西葬伫什么所在。所以这咱来用台湾人来想，摩西一世人落落，这有够衰，袂当进入迦南地，起有处理咱嘛为着
可能咱会为着摩西抗议上帝嘛，无得确，总是摩西无完全，因为惹上帝生气，伊袂使来。有以色列，有摩西，才有以色列民族；有耶稣，才有基督徒，才有教会。啊，耶稣来世间，佮进一步。菲律宾二章迄个所在讲，伊毋领做人，啊，佮做啥？做萝卜，啊，佮最后上关键、上要紧的，这就是咱咧讲的 Mission Impossible， 无可能的使命啦，就是安怎顺服到伫死，顺服到伫死。耶稣赢过摩西，就是这款的信息，这是毋是咱顶该懊恼感谢上帝？所以天顶荣光归于上帝，就是咧欢喜，就是咧欢喜这点。哦，啊，所以做耶稣的学生，亲像阮做牧师。嘛爱学呢，总是我无法度，我学袂来，我做袂到。哦，人是对悬对低爬起你悬，对不对？啊，无你咧读册读啥册啊？好，直直爬啊！读博士啥物货啊？啊，好，等安尼。阮跟对耶稣的人，就爱安怎？对悬落低，摩西伫王宫，伊若无对王宫落来，甲百姓认百姓做伊的啥？做伊的兄弟，认奴才做伊的兄弟。今仔日无摩西，嘛无以色列民族，共款的，吼。所以我常常甲学生讲，牧师不是人干的啦，牧师不是。牧师毋是人咧做的啦，吼！啊，遮就知影。最近哦，我的学生啊，吼，我正若拄着学生，常常会甲因问啦，啊，你有互赶袂啦？会互赶走袂啦？因为吼，听见足济拢伫赶牧师，伫赶牧师。啊，当然，牧师边端互人赶，迄应该总是。有牧师认真要做，招长老做伙做，啊，总是安怎？长老无要插伊，凉凉啊死，啊，所以这个牧师安怎？前到咱即间教会拢咧讲是牧师的，赶牧师的，这个牧师讲安怎？我无要甲恁踮遮饿，我要出来别位会当做工的所在，我才要做，所以伊请示。好，这就是今仔日好的牧者的代表啦，吼！啊，搁来地上和平归伫伊所欢喜的人，嘿，耶稣来世间，耶稣来世间，吼，有的人欢迎，有的人无欢迎，哦，啊，总是咱若咧看圣经的时呢，吼。耶稣来世间，啊，和平是什么意思？咱拢讲平安无事，就是和平，对不对？平安无事，就是和平。总是旧约的圣经的内面，迄字沙龙，迄字呢，迄毋是平安无事尔呢。哦，你若看《申命记》28章1节到14节。遐祝福拢甲合作伙，安尼叫做沙龙啦。啊，所以呢，沙龙嘛，包括安怎事业兴旺，事业兴旺，吼用咱的话来讲，就是迄个做啥，吼，迄个做五谷丰收啦，陆途兴旺啦，都是即款的，吼，行通成功等等。这叫做沙龙，啊，要安怎得到沙龙？哦，伫这个所在，吼，伫迄个做，迄个菲律宾
你加入台迄段圣经的内面，都有伫提起啊，祝福沙龙，这祝福啊，甲什么话有关系？甲上帝祝福有关系，所以伫加入台迄个所在讲安怎？因为信耶稣来得到称作义。那这段圣经，咱就爱看迄个做啥？创世纪15章，创世纪15章6节迄个所在。啊，咱若对1节甲5节迄个甲看，阿伯拉罕年老啊，食到7老8老啊，连一只家纸嘛无。耶和华甲伊讲，我要赐你安那子孙济济顶顶啊，哪像画一张大饼，踮天顶咧，互伊空的款。啊，伫迄个所在，咱若斟酌看圣经遐，就爱真注意。别为这圣经译做阿伯拉罕信耶稣，耶和华就称伊做义。这是罗马字的翻译，包括牧师的翻译。这意译原文的所在，甲汉文好啊，本译了较好。耶和华伊信耶和华，就算这个做义，这个是咧指啥？原文的圣经伫迄所在就是阴性名词。前后甲看都无阴性名词，所以伫希伯来语的内面就是咧讲安怎？耶和华对摩西所讲应允的话，摩西阿伯拉罕呢全盘接受，这个叫做信，安尼叫做信。所以呢，信阿伯拉罕信耶和华，耶和华算这个做义，就是算伊对耶和华迄款完全接纳上帝话，全盘接受这个态度叫做啥？叫做因为用这个来算阿伯拉罕的义，所以伫这个所在，咱就爱会记住。照旧约的圣经呢，称作义是人对耶和华的话全部接受的意思。这款的态度，耶和华算这个做义。所以呢，阿伯拉罕会做错误啊未？阿伯拉罕，甲咱同款，原来会做错误。你若看出来创世纪20章有无？阿伯拉罕为着顾家己的性命，安怎袂某做大舅啊？有迄个记录啊，这咱拢识啊。伫这个所在，真要紧的一项，讲旧约的福音，耶稣基督的福音，就是安怎？已经启示阿伯拉罕讲，万百姓要因为你得到福气，万百姓要因为你得到福气。遮咱就看到啥？创世纪12章1节到4节，遮咱大家拢熟悉。可能咧拢读咧，背伫脚只饼，毋知影意思。来，我小可说明一下。阿伯拉罕，上帝人伫世间要做代志，无上帝袂使，无上帝袂做袂成。总是呢，上帝要伫世间做工呢，上帝要伫世间做工，伊嘛就爱安怎？爱人甲伊合作。圣经就是安尼写的啊。所以伫这个所在呢，耶和华经阿伯拉罕安怎？离开本地本族老爸家，离开原来的所在啦。这真自然啦，即摆咱高三有无？好，老人读台一中，好，这一流的学校，高三毕业了，佮对高一读起好无？那安尼就厉害，精神病院啊！一定安怎？
若是去城台，就走去其他的所在进一级。信仰嘛是安尼，对耶和华开始就是啥？看耶和华安怎讲，安怎行，照耶和华的指示去行。所以耶和华讲要互你得到迦南地。哦，第一项，搁来安怎？搁来第二项，要互你成做大国。嘿。若大国就迄边上大诶有无？14亿个迄上大诶罗马餐团，无较大。大国什么意思？大国就是这头壳一流诶，嘿，以色列有无？迄嘛头壳一流诶，嘿，台湾人你毋通家看轻呢。今仔日台湾有代志，就是世界有代志呢。咱诶程度已经。关甲是全世界拢咧注意啊呢，这是毋是上帝祝福？真正是上帝祝福。头壳毋是算人坐着用，头壳好厉害，但是搁来讲安怎？你要真做人的祝福，搁过去就是安怎？互你的名做大。伫遮的意思就是讲安怎？中国有做世界的祝福啊无？无啊！去到逐个话要惊死啊！放假赛有生计两个无啊！若台湾呢？台湾 can help 有无？咱有照道理在行呢，就是安尼，真做人的祝福。毋是真做人的咒诅，安尼世界才有前途嘛。所以这叫做大名。亲像耶稣在讲的，我去，咱特别教会拄啊，我一个学生去就任啦，就任了，就任的中间讲，就爱叫人去免礼啦，点着我，因为伊是我的学生我就去免礼是我甲因讲，恁遮长老，遮拢是中基的迄落做啥？一级主管，6日伫中基化起化倒，患者的性命伫你的手内，哪方便呢？礼拜日来教会，屈会落袂？我问恁会袂？我毋敢应，会袂？咱医生会啦，大部分袂啦。我甲因讲，我教恁一步，你若6日的中间看遐个来，互你医的人做耶稣的拍病人、艰苦人，去遮嘛共款，做耶稣的化身。礼拜日来教会一定乖乖乖，对不对？嘿。第二张了嘛赞成呢，讲我讲了对呢，4天后牧师关了。所以呢，迄叫做毋捌道理啦。捌道理就是知影了，搁甲行出来，安尼才算做捌啦。若毋是安尼，就转发离赛人啊，对毋对？所以伫这个所在，过来，祝福你的，我要祝福伊；咒诅你的，我要咒诅伊。嘿，犹太人咧注解遮，拢注解到遮。咱咧读圣经嘛，常常安尼，对我有利的拢红笔直直画，以前红的拢无读。上要紧的，就是最后迄段万百地上万族要因为你得到福气，安尼才会安怎？安尼才会真正造福人群啊！换一句话讲，信徒一切的成就就是上帝的祝福。祝福的目的就是要互遐未受祝福的人，因为咱得到福气。耶稣来世间就是要做这项大工课。今仔日咱拄是安怎？中国俄罗斯。这就是安怎？
兴亡败寇的理念，兴亡败寇。中国的历史就是安尼写的，敢毋是？天下大乱啊，就罗马头有武力的来做霸的赢做皇帝，啊做皇帝了，这无路用的读册人就去甲伊讲好话啊，得到关系。来，是正平上无平安，因为伊安怎？伊落悬了，人拢要甲变。落悬的人、兴亡的人，话要惊死，惊人变。无兴亡的，踮仔咧等。你若无落来，啊，阮拢无前途，拢无机会啊，对毋对？所以想尽办法要甲演练落来。中国历史就是安尼写的，各位。今仔日就是文明的战争啦，兴亡败寇的理念的信仰甲啥？因为你得到福气的这款的精神武力啦，耶稣的精神，啊，这要对抗。汉定同讲安怎？冷战以后，就是两个文明的对冲啦，啊，拄仔今仔日实现。各位，丢了教会。咱今仔日伫即面对，咱是自由世界甲极端世界对冲的战场，而且咱要用什么？咱要用一万百姓，因为你得到福气，这款的精神，亲像耶稣十字架就是牺牲奉献，咱就是要用这款的物件，互咱台湾人啊个过。互全世界的人看到，咱是互地上万族，因为咱得到福气的，啊，所以伫遮呢，最后伫迄个说以赛亚19章迄个以赛亚19章迄个所在，讲安怎？埃及、亚述、以色列这世仇啊，总是伫迄个所在讲安那，有一日。大家要三甲敬拜上帝，安怎做好的朋友？各位，咱在打拼，就是有这个万百姓，因为你得到福气，最后迄个景象，啊，请咱三甲来祈祷。神的主，感谢你的听堂，互阮伫遮阐述你的话。主求你帮助阮，伫阮在纪念玉山新人院的时，阮会反省阮家己，对你来得到快乐，互阮伫世间会互万百姓，因为阮得到福气，奉主的名祈祷，阿门。咱真感谢郭牧师用这个要紧的话来勉励咱，特别伊有讲起着咱爱诚侪正人的祝福，这就是看无家己迄款的心啦吼。望咱每一个兄弟姊妹，咱对耶稣基督的真理，对遮来行出。今仔日是这个玉山新人院的这个奉献主日，因有拍一块短影片要来介绍玉山新人院。咱来看了，咱再来吟诗来做这个公道吼。咱请来看这段影片。在原住民神学教育里面，我们会关怀国家的前途，爱乡土，做台湾人，做有文化内涵的真正的原住民。我们会继续秉持这种信仰，来尽心尽力为主服事，
来荣耀上主。律神他不只是在读书方面，他也是要从事很多各样的服事、教会的实习以及学校的活动，还有各干部的学习。其实一直以来很有负担的就是对于青年的这一块，因为人口的流失，又加上青年到外地来去工作、来去读书，所以他们很少回到部落里面来去学习自己的文化以及信仰的扎根。希望能够透过自己的经验，能够跟这些青年一起来分享，一起来学习信仰上面的部分，然后让信仰能够更加扎根，让他们能够不要去外面的时候，能够忘记自己的文化，忘记自己的信仰。传道人或是我们的同工，如果一直处于被动的状况，始终就没有办法看见会主动来的时候，我们就会开始出去，特别是我们社区的文件站，透过教会去协助，做照顾老人的一些事工。文件站的负责人还有这样的感动，会邀请他们来教会聚会，这是社区宣教的一环。我在玉山社学院里面实习所遇到的一些困难、一些经验，我回去跟我的指导教授或者是我的老师来分享，由他们来提醒我该做哪些变化或者是改变，我才了解到说，我不能用一种方式来走遍所有的教会，反而是每个教会它都有自己的一个行事风格，我们也要有这种精神，抛开这些我们以前固有的这些习惯、一些傲慢，真正谦卑的来认识这块土地。这是玉山西人院因拍的一个影片咱真侪人因为花莲较远捌去过的较少，不过你若有机会去遐真水咱现在旅游拢足流行对无玉山西人院呢起一栋新大楼，内面嘛有招待所意思讲像旅馆安尼，是民宿的这个类型啦。若讲你有想要讲我来去花莲佚佗，嘛会当顺续去住遐会当先甲因联络因的头前就是一个鲤鱼潭真水就对玉山县以前是拢收这个原住民，因为早期咱知影原住民因的教育较袂通像平地这个少年人遐尔招稳啦，所以迄阵收的学生学历较低，毋则会通甲因教育但是经过差不多20年前呢，因这原住民的学生水准拢提高所以因即阵等于是甲咱台南西人院、台湾西人院拢平级平等的因拢是收这硕士生所以因安尼呢，即马有一寡汉人即个台湾人平地人嘛去读玉山西人院正换去咧读佮加上即马咱讲北部族，即马认定做原住民呢，所以即马变做一个综合的西人院。因的院长呢，今年嘛拄换新的院长啦感谢主呢，这间西人院呢，早前开始开创的时阵是真艰难，是咱的这个高准明牧师的时代开始的。有一段时间真困难，不过最近这年政府嘛有甲支持着啦。咱地方教会，佮一寡厂商，咱讲的即个生理人即个公司拢大力甲因支持，讲即个原住民，即个领袖会当栽培更较好。总是
基本上嘛，佫需要咱教会来奉献来关心吼。所以你若有感动呢，咱周部业即个奉献地小等的奉献的时阵，为着因来做奉献。你若是今仔日拄啊无方便吼，后礼拜咱咪当佫摕来做奉献记录你的大名吼。若你知影咱教会奉献的迄个电脑代号嘛，甲写落去。你写落去，咱才会执事长老因得登记吼，会其实足紧啦。念号码就找到你的名，然后登记落去吼。因是咱唱回应诗一面做伙来带导的时间，咱要来吟圣诗529首，圣诗529首这首诗郭牧师特别选这首吼，就是要互咱来学习这个歌词内面所讲，咱正做伫主的内面，大家三听和平咱请苏琴带咱来弹，咱来唱这首诗歌，坐咧吟就好。咱若有同工会当举麦克来斗唱嘛，不要紧吼。来，求主向光明前，大家主持欢喜和平，主你听堂皆大无比，我每今时来感谢你，那着主第一脚步。爱嘅真情，爱行天路，无论经过各项代志，常常帮助，安慰夫妻。第二节，我求主吹别我心，赞我听你日日那亲。将我生命献予你用，无等我主嘅大恩情，主你谦卑，看无家己，下生的靠，你世清气，无论如何安何来行，正做一体。大家三听第三节，主做阮无食，带阮经过深刻旷野，兄弟姊妹正做一体，大家当行天路无退，夜到尾那久那亲，日日经路。听无尽，但愿灵光归地上帝，一切恶地到万世。感谢主，咱大家三甲和平徛起，享受上帝的恩典甲祝福。兄弟姊妹，咱为着2、3项的事来代祷。第一，咱为着玉山信学院，因正做培养原住民属灵的领袖，正做牧会者、事工人才，求主降级，互因无欠缺，才会学生受到造就，正做正教会的祝福。咱为着玉山信学院的经营来顺序来祈祷。第二，咱为着咱的教会所推动的各种的圣工，有上帝的保守甲引带，咱要开始迎接暑假，有真侪暑假的活动，咱教会这个文道训练的学校要继续的推动，求上帝亲自引带，互咱所做的工，拢会通有得到造就，得到荣光上帝的名。第三，咱为着教会病痛的兄弟来献上祈祷。伫你的心内有所认捌的兄弟，有人伫病院咧接受医治治疗，有伫厝内咧静养，也有这个年老的兄弟身躯较无方便、无爽快，也求上帝亲自保守因。最后，咱为着家己的家庭亲人来祝福祈祷，愿主将5项的恩典赏赐伫因。也亲像拄则郭牧师咱所讲的，这个社拢都是逐项拢平安，逐项拢受祝福，兴旺
来荣光主的名。咱三个为着这个事，同心开声来祈祷。主啊，主我上帝感谢你的恩待甲保守，是阮师吼，赏赐阮对你天顶来的稳定甲听从所做的工，无法荣耀你的性命。主啊，阮为着三圣你所做的工，荣耀你的名。为着因所做栽培学生的甲事工拢大大地发展，无欠缺。阮求主来保守，是阮所互伫阮所有教会兄弟姊妹所推动的圣工，无论是教会自救的圣工，无论教会暑假所要推动的圣工，以及阮各方面的自救的圣工，求上帝你亲自来应允，祝福满满。阮求你来保守教会中阮有病痛的兄弟，求你施到你的怜悯甲医治伫因的身上。无论是软弱病痛，还是伫病院接受照顾，还是身躯无爽快、年老的肢体，求你亲自赐到你的医治。我也为着每一个家庭、每一个兄弟姊妹，因家庭大细拢享受上帝祝福，大细拢有这个看顾，享受五项的恩典，拢得到看顾。感谢主，天顶的上帝，感谢你，感谢你通过郭牧师，互阮真要紧圣经的勉励。主啊，阮要诚做别人的祝福，是因为阮欢喜屈嫁家己，学习主耶稣罗卜的宽恕，毋是要赢过别人，要霸凌别人，是阮要因为有你赏赐的气力、智慧甲恩典，阮得到充足，也互别人得到充足。主啊，赏赐阮这款要紧的价值甲恩典，互阮伫逐个所在见证上帝你的圣名。天顶的主，阮将玉山神农院交托你的圣手，求你亲自看顾带领，伫新的院长带领的下面，一切的事工、一切的教学、一切学校的所有的事务，拢大大得到发展，也互因伫经济上，因为正教会大家三听支持，拢无拄着欠缺。感谢你也通过郭牧师，互阮这款好的勉励，祝你重用你尽忠的萝卜。虽然年岁济，总是身躯勇健、气力充足，这是上帝你伫身上所显露你的恩典甲祝福。求你继续带领伊伫服侍主的路程，有主你的看顾甲听，甲伊三甲同在。阮感谢你，阮的教会的圣工以及阮兄弟姊妹有拄着病痛的，阮拢恭敬交托主你的圣手，愿你亲自赐落你的医治、陪伴、平安、赏赐信心伫因的身上。感谢你，祈祷感恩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免。回应上帝的话，咱即时来奉献。咱会上起立来唱奉献诗歌。
请坐。这是我来报告，咱先来看本月金句。咱读第一部分，咱做伙来读。敬畏耶和华是智慧根本，有望的人藐视智慧甲教示。箴言1章第7节。好，接下来报告吼。咱先开到周报的第2页。咱下周的东港第一堂高林清长老，第2堂咱请廖清秋品主事吼。咱来看出席小组牧区的出席甲聚会信息，这咱家己关幕。也先开到第4页，集体交通。本主日5月1日，正是玉山新人医奉献主日，咱为着玉山新人医奉献来代祷，咱也欢迎着咱郭英敏牧师代表前来本会正道请安报告。咱用普话声来感谢郭牧师。第2点，咱本会今仔日下晡1点半要召开着定期的小会，咱请小会员有备心来准备参加。第3点，本会也定伫下主日5月28举行着圣灵降临节圣餐的礼拜，咱请兄姐准备心。第4点是台南正教会定伫下主日的5月28举行着圣灵降临节全球祈祷日联合祈祷会，咱注意吼，咱参加。也第5点，咱本会咱新人转接吼，为6月初3开始吼，要增加着拜六假日的开放，欢迎着所有的厝边隔壁，甲咱的社区民众，甲咱教会事工学员家长，拢使用这个空间。也开放的时间就是拜六下顶晡9点到下晡的5点。第6点来送礼的消息，咱本会李和昌兄弟的父亲。李忠明兄弟也是燕皇的大官，也伫5月16来蒙主运调，安息主怀。咱定伫5月27拜六8点，要伫台南市殡仪馆的怀慈厅来举行着入幕甲对事个别礼拜。咱请要前往的参加的位问的兄弟来往办公室来登记吼。咱是到咱5月26暗时要练歌来献为歌，请兄姐伫台道中来纪念，甲求主赐安慰甲力量。第7点，咱下主日5月28是异地的祈祷时间，咱有2场。下礼拜要举行异地祈祷的礼拜，门徒培育事工甲演习会的消息。咱本会伫6月15有要开办着第2期的中级领袖的学校课程。甲第5页，咱这集体交通，咱这部分咱大家来过目。以上，咱请牧师来补充报告。我特先来做介绍啦吼。咱嘛是本会的会友，毋过因为疫情的关系伊到伫澳洲3、4天无转来。咱的王瑞英医生娘等第2节，有伫咱遮做礼拜来，甲泡泡欢迎伊倒转来。第2节欢迎你。第2节因为伊3天偌久，最后嘛是因为
王医师吼，伫澳洲啊，身躯有哪无介好势，啊，所以拢一直爱陪伴。啊，即边都伊的查某囝体贴讲，啊无我替你照顾一下，啊，互你通转来台湾咯，因为嘛，咱台湾人离开伤久，有哪都爱一寡手续爱搁转来办才对啦吼。啊，咱真欢喜转来遮。看到咱熟悉的兄弟啊，心情加偌好诶吼！啊，咱也为着王医师伫澳洲啊，伫遐咧静养身体祈祷，啊，互伊真平安吼！啊，真欢喜会当有咱出外的兄弟倒转来咱中间安尼。啊，我有做一两项的补充啦吼。就是讲咱伫即个全球祈祷日吼，这是一个超教派联合的祈祷会。啊，咱东区的教会要伫即个灵粮堂，啊，毋过我有看到消息吼，咱属于长老教会第一小区是要伫即个啊太平境教会，啊，咱若有想要参与伫即个祈祷会兄弟，咱两边拢会当参考，啊，无共可能即个太平境教会用台语吼，啊，咱的即个伫灵粮堂用华语的就对啦吼，也。咱拄则咱的执事报告讲，咱心灵专教要开始拜六营运吼。啊，当然加即个拜六的时间，因为咱礼拜日听这拢足欢喜，爱到小等礼拜三哇遐拢坐满，足侪人伫遐交陪开讲吼。啊，拜六的目的是安怎呢？当然咱会友会当来使用吼。但是你讲突然间咧伫厝啊走来遮要创啥？一定是招人啊吼。咱目的就是讲招咱的亲人朋友，讲阮教会有一个咖啡厅真好，互伊袂排斥啦。啊，要来教会，啊，伫遐有音乐啊，有迄个信仰的卡片，啊，咖啡讲话安尼，食咖啡安尼。啊，若假使有朋友啊，伊家己本身有趣味，伊后摆伊就家己来。啊，初期拢嘛是咱会友加减招吼。啊，所以咱若讲各单位。拜六的时间，若有啥物安排要聚会节目吼，可能就爱甲咱的心灵专教协调一下，啊无因就开始正式咧对外营业的意思。啊，因为咱初期吼，袂当像一般的商店讲啊，我收费啦，开收据啊，咱也无到迄个程度，只是咱内部一种即个联谊的聚会吼。啊，所以欢迎咱大家好好来使用，特别是引带。慕道友、朋友、亲人来参加，啊，伫个所在享受到上帝的恩典甲祝福吼。啊，第二项补充就是讲，拄则有讲起到咱何昌兄弟的爸爸李仲明兄啊来过往，啊，因为伊拢伫高雄，咱较毋捌哩。毋过为着要表示咱对即个家庭的关心啦吼，所以咱是要招讲若有会友想要参加的，因为咱圣歌队要组一箱维护，啊，咱就。会友自愿的就对啦吼，啊为着要练即条诗歌，所以咱请拜五中下阴暗，拜五暗的祈祷会煞，啊咱才会要参加的兄弟主动留落来练一个诗歌吼。即条诗歌是即个世上万事拢有定期，是大家真熟的诗，啊咱吟即个，啊咱过顿工8点去参加即个礼式，啊来伫会中来献诗，啊来表示对即个家庭的慰问啦吼，啊即个时间，啊，搁一项来补充的，就是讲，咱教会呢有主日学，吼，主日学开始要今年已经2、3档无办啊，就是疫情的关系，啊，所以咱要搁开始恢复办理即个夏令营，啊，所以呢有真侪学生拢咧问啊，吼，啊，咱即边呢拢总有3日，啊，毋过呢是顶下晡拢有哦，吼，就是2天的顶下晡，啊，搁来是礼拜日。会早起嘛要有，啊，咱要招国小1年到升国中1年，啊，名额65名，啊，咱请鼓励咱家己的细囝，啊是咱厝边吼，咱的亲人的细囝，赶紧来报名，因为即个名额有一个限制，啊，若到时伤慢报吼，啊，煞无机会就真无彩哦吼。啊，另外就是讲，咱教会即个即个文道训练的学校呢，咱目前即个文道。即个1吼，文道校1还佫咧继续进行中，啊到7月才有结束。也咱要佫开办第2期的即个中级领袖学校，就是针对咱现今在服侍的首长、中级小组长以及干部来做研习，有真好的课程，啊帮助你对整个教会
事工啊、服侍，拢有真好即个课程啊，所以请赶紧来甲咱的办公室来报名吼。咱对6月15拜四暗吼，互咱遮的同工即个下班了较方便吼，拜四暗要来举行，啊，请大家踊跃来报名。特别咱请咱的长老、执事啊，咱的即个小组长来推荐，有遮的真优秀的同工、领袖的同工啊，来报名来研习吼，互咱有好的装备，服侍主搁较有气力吼。啊，用安尼甲咱做即讲的报告。啊，咱拄则有讲起着吼，咱郭牧师吼，伊第2场吼要搁主理，啊第1嘛无相像，啊所以你若想讲早起都用啊吼，你去食一杯咖啡，第2场搁留落来听吼，安尼你就礼拜2届后吼，啊上帝祝福加倍就对啦吼，啊欢迎咱留落来第2场。啊，我嘛足想要听郭牧师，伊即马平常时拢讲台语咧，即马要用华语来讲吼，一定搁较精彩就对啦吼，要用华语讲互少年人听吼。好，啊，咱第1场就到遮吼，咱来吼，咱的师会来带咱做结束。上营，咱请会长起立唱386首，吟诗说，咱请郭牧师来祝祷。我会早起要用希伯来语祝祷，啊，这是原主所保护你，啊，这伫希伯来文的内面呢，第1段3字，第2段5字，啊，第3段7字，啊，我咧祈祷的咧祝祷的中间呢，听到咔咔咔，迄就是你，上帝咧祝福每一个人，逐个人拢无共，哦，啊。上帝祝福对上帝来，啊，第2项就是保守你，呀，有当时啊钱趁的，落地啊流去吼，上帝保守，咱少数人啊伫社会内面，上帝咧保守咱，毋免惊。啊，第2项，第2段就是讲，上帝会光照咱，啊，所以咱伫上帝面前呢。什么缺点拢毋免去食排火炉假仙，拢会安那？上帝拢知影，啊，所以呢，咱就活伫上帝赦免的恩典的内面。啊，第3段就是上帝耶和华欢喜的面看咱，啊，这就是咱要享受咱社拢吼，啊，平安的意思。伊巴勒卡罗奈为伊许梅勒卡。Ya el Adonai panav eleka vikneka, Isa Adonai panav eleka, Ve'asem leka shalom. Amen. 真济热闹聚会。
咱第一场的礼拜就到这结束，咱互相来请安，来问好者。